于文乐宣告与皮带大王千金。王唐云结婚，于文乐与皮带大王千金。王唐云认爱近一年，去年他在 Instagram 上公开认爱，来台受访时提起女友，也笑称就被拍到了啊。与过往恋爱的低调态度不同，他今日突然在 IG 摆上婚礼侧拍照，并喊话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你，让粉丝只喊要幸福哦。余文乐公开结婚全文，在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，感谢上天把最好的你安排在最好的时候出现，感谢你的出现让我的世界充满正能量，充满快乐，充满笑声，感谢你的纯真让我的世界变得简单快乐。在这12个月里，你让我生命发生了巨大的变化，感谢你对我的信任，也感恩你把人生的余下日子交到我手上，我一定会把幸福带给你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你。